我们的乡亲，这些废弃物、垃圾绝对不能掺杂在一起。年前大扫除，里长还原前一天广播的样子，要里民配合清运大型废弃物，但广播的声音却干扰到附近考场的学测考生。在写英文的混合体，就是有被干扰到了，不会很长，但是很大声，就是对，大概一分多钟这样，稍微影响而已啦。我们也尽量安抚孩子的情绪嘛。考生说，虽有干扰，但不至于影响分数。林雅区的中正高中是大学学测考场，周六早上9点多正在考英文，但窗外突然传来里长广播声，有考生抱怨思绪中断，还有人因此作文写不完。里长说，已经接到上百通投诉电话。家长打来的话，他们是非常不能谅解。他说，里长，你要陪我们的小孩子哈，我们考试哈影响很多啊，你要陪。接到你们通知，我马上就关掉了。有影响的话，对学生家长很抱歉。大考中心表示，如果有考生权益受影响，可以向大考中心申诉。考试委员会将开会决定补偿机制或维持原分数。至于承办事务的高师大表示，考前都有行文给考场周边各单位。重要的考试在考前，我们都会行文，应该都会知道这几天避免婚丧喜庆，一些施工暂时停止哈，以免造成噪音，对考生造成影响。为什么要这里举办考试？为什么不告诉当地的这个像我们里长也好了哈？所以你没有被通知到？都没有。一方说有行文，一方却浑然不知到底哪个环节出问题，还要追究。只是考生的权益已经受损。镜新闻转林谢嘉玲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